亚冠精英联赛明天将全面开战，这一次啊，中超的30球队都将做客，取胜的难度一定比第一轮的比赛啊要大了很多，而且呢，对手的状态啊也明显的不同。我们来关注一下这个第一场比赛，浦项制铁主场对的是上海海港。海港方面的状态呢，大家都比较了解，是吧？足协杯联赛双线作战确实非常的疲劳，球队呢在轮换的状态下呢。比赛打得也不是非常的顺畅，是吧？取胜联赛当中的对手啊，这个青岛现鞍也是这个扒了层皮。最关键呢是这个武磊呢还是因伤啊，将缺席这轮的比赛。所以说这个海港将如何面对这个主场作战的浦项铁人？首先还是600元的出战，加上上场比赛雪藏的潜光态，这是球队的主要框架。关键在于这个边后卫的这种设置，是吧？基本上啊做了轮换的。那这场比赛还会全主力出战，那么整个防线依旧呢还是这个魏震搭档这个蒋光太，边后卫位置上左边李帅，右边应该还是王振超，毕竟啊这个王振奥啊还没有完全伤愈复出。再一个呢就是中卫位置上李昂的状态不错啊，也可以做一个很好的这种替补，看看这个穆斯卡特到底在中卫位置上像一个怎么样的打法，毕竟李昂啊和这个蒋光太之前也搭档很多，默契程度其实也有的。就是教练的战术要求，而对手啊，这个跑动能力很强啊。再一个，前场的进攻点当中，他这个中锋若热路易斯最近状态非常的火热。上一轮的比赛对申花的时候，他的这个背身拿球是吧，这个侧身向前，这个前插啊，都是给了对手啊很大这种威胁。所以这个队员呢，回到联赛当中，两轮比赛球队能够取胜，他至关重要。两轮联赛这个3个进球也帮助球队呢迅速的啊，在这个。联赛的收官阶段啊，站稳了这个冲超组。那么现在呢，这个浦项制铁可以全主力的去面对这轮的亚冠比赛。虽然这个4天之后还有一场联赛的收官战，但我觉得已经确保了争冠组之后，浦项铁人就不会像上一轮比赛对申花那样做大面积的轮换。再加上主场作战啊，少了这个旅途的奔跑，球队呢这个从外援到国内球员全主力打的情况下。他的这个整个反击啊，尤其中场的这种逼抢，会打得更凶更狠啊，打得更快。这个对海港来说，整个的中后场啊，会有很大的这种这个考验。首先就是他这个中场的这种拦截啊，需要这个一个是儒萨和这个齐达内里做更多的这种这个左右的这种补防。第二个呢，就是这个球队啊，两个边路起得非常的快啊，下得也快，这个冲击力很足。那么海港方面两个边前卫。要适度的回收，在这样情况下，你中场怎么去打传控啊？需要穆斯卡特呢，这个做更多的文章，就是出球要快，而且呢减少这种不必要的失误。那么上一场比赛呢，被对方这种小快灵的这种战术内切，把魏震这个点被打翻了。那么这轮比赛面对相对来说更硬朗啊，这个冲击力更强，但是呢就又不善于打这个纯地面的这个浦项铁人，就在高空球的防守。啊，对球队来说也是个考验。再一个，对方啊比较擅长的就是打这种直传斜插，那这个对于边卫和中卫之间的这种位置保护啊，也是提高了更高的这种考验。看看这场比赛啊，我觉得海港这个亚冠比赛当中，这场比赛是个坎儿啊，在哪儿呢？就是你之前把更多精力放到联赛当中，那么这一轮比赛之后是国家队的这种间歇期，你不需要顾及下一轮的比赛能不能够全主力打啊，能不能够把这场比赛打好。对于海港啊，整个球队的风评非常的重要啊。另外一场比赛呢，是上海申花将做客去打这个柔佛新山。柔佛新山第一轮比赛啊，在这个面对海港的时候，展现出了球队的这种实力，尤其是在中场这种控制当中啊，打的这个转换很快是吧？这个外援更多，那么这些球员呢，这个对抗能力不弱，同时呢，这个脚下出手很快，所以让这个海港这个整个在传控当中被破坏的很严重。那么申花呢？经过这个联赛当中这种锻炼，其实最关键就是他这两轮比赛在联赛包括足协杯，你像这个高天意、谢鹏飞啊这些球员，其实没有得到更多的比赛机会，而其实他在中前场用的更多的是马莱莱啊、特谢拉、就安德鲁伊斯啊，加上这个费尔南多，上场比赛是被迫啊提前换下了费尔南多。我觉得这场比赛呢，对上海申花来说，还是要在前场。啊，进攻当中啊，压住对方，在中场转换当中啊，这个和对方争夺的时候，要在中场做文章，而不能到后场。
同时呢，要注意就是对方小快灵的这种前场的这种穿插。还记得上一场大爆这个位阵的是那个阿里夫埃曼啊，这个马来西亚的小将，脚下很快啊，最关键就是他这个动作快的情况下呢，这个出球，就让我们有点措手不及。再一个就是他这个整个穿插的队员当中啊，这个都是不便啊，善于打脚下，这个对于申花的这种防守层次来说要求更高。一个是他这个中间防守队员就无锡和这个阿马杜，要好把这个内部的位置保护住，太关键了。上场就是柔佛新山，就在这位置上不断的这个就是往内部切，想到啊，就是给他们制造更多的这种威胁。再个柔佛新山啊，他整个这个前场战术转换当中，这个还是啊就是直传啊和这个侧应的队员啊打的都是就脚下一脚触球，这方面呢需要这个我们的防守层次当中做更好的这种布防。第二个呢就是申花要打出自己的特点来，申花的最大的特点就是在和对方这种消耗当中啊，身体对抗当中，他近一年下来我觉得变化比较大，就是这个拦截当中转换的时候，这一脚球能够迅速的送到前场，阿马杜也好，然后高天意也好，在比赛当中都有这种直传的球，还有就上场比赛得到红牌的那个王海健，我觉得上场只打了20多分钟，那么有充分的这种体能，是不是会在这轮的联赛当中啊，这轮的亚冠比赛当中，把自己啊给球队的这种损失给找回来？他的这种直传啊，还是很有威胁。再一个就是申花是要把2个边路打开，利用2个边路啊去冲击对方。申花的优势其实前场一个是马莱莱的这个对抗争控的能力，第二个就是安德鲁伊斯后排插上，他的在这个争顶当中拿球之后呢，这个迅速给队友做球，很好的这种视野观啊，这方面要发挥出来。所以对于申花来说呢，这场比赛呢也需要全力以赴啊。再一个就是利用了这个前面就是这个边路啊，就是后排队员的套上之后呢，传后点球，这个利用2个边路的拉开，这个更大范围的这种调度去拉扯对方。申花在联赛当中，你可以用更好的轮换去消耗对方，但是对于柔佛新山这个外援可以充足使用的情况下，可能你这种消耗战术未必就能奏效。更多的还是在这个首发阵容当中要用好这种战术，前场你要和对方去拼脚下更快的话，可能不是申花的那种特长。更多的，我觉得申花还是要把这个局面打开，把这个调度打起来。所以这时候呢，我觉得这个你像后面上来的这个徐浩洋的这种大外援的调度，包括王海健的这种这个穿插斜插，还有就是利用这个路易斯回接之后的这种传对方身后球这一点。利用这个马莱莱的这种冲击力这方面需要申花做更好的这种改变，和联赛我觉得策略要有所不一样。这轮比赛其实打的最难的是山东泰山，山东泰山面对这个对手神户胜利船，一个是在联赛当中他确实打得非常的稳，而且呢神户胜利船和其他的日本球队也不一样，他呢依靠的更多的就是国内球员，依靠的更多的是这个老国脚来带动整个球队。去年球队在整个联赛当中，你想去争冠夺冠都是这种一种局面。今年依旧，你看球队在前场进攻当中依靠的2个老国脚，这个武藤佳纪和这个大迫永也，再一个就是在他们身后这个带动起来的年轻队员，就叫宫代大圣24岁小将也不错。关键是武藤佳纪和这个大迫永也，他俩的特点就是都是能传能射。你看在联赛当中，他俩一个赛季下来，就是进球上双，助攻也基本上双。他俩都是这种局面，所以互相成全，都是这种战术打法，对于对方的这种盯防比较难。再个，他前场进攻基本不靠依靠外援，全队比赛当中，你看经常就一个外援，就是这个巴西的那个中卫这个托尔勒就他一个人。而且球队的整个防守线上一看他这个身高也不矮，基本上都是在1米85到1米88之间，所以说这个山东的这种高举高打未必会很奏效。再个，这个你像这个神户胜利船在中场和后场，还有几个这个老国脚，一个是这个酒井高德大家都知道，再一个就是经常能入选这个日本二队的，就是佐佐木大树和这个初代亮都在这个球队当中。这两个人呢，这个助攻和这个后排插上进球的能力都比较强，所以整个这个神户胜利船打的是一个传统的日本足球，这个脚下触球很快。第二个呢，就是队友之间穿插跑位给的更多，就这个球队。依靠这些这个虽然国家二队的队员也好，包括这个轮换队也好，包括这几个老国脚也好，他的战术打法其实和日本的这个国家队有些比较相像的地方，他依靠本土球员在打比赛，
战术转换也很快，而且这个球队啊，他在联赛当中双线作战的情况下，是完全派出两套不同的阵容去面对比赛，而且都能够连续取胜。你看这段时间，在这个天皇杯比赛、在联赛当中啊，在这个亚冠比赛当中表现都不错，除了上轮亚冠比赛啊没有取胜，联赛、天皇杯啊打的都是顺风顺水。联赛现在呢，他跟这个广岛三剑就一分之差，还可以争冠啊。同时呢，你看在这个天皇杯，他也是打进了四强，在半决赛就对阵的京都不死鸟啊，所以他呢两线都有争冠的这种情况下，球队呢这个亚冠啊始终都是在这个轮换当中打比赛，而且他们的战术打法轮换当中，一轮换不是轮换三两个人，一轮换就全队整体大轮换啊。但是呢，你看他这个配合当中还都是非常的这个高效，所以这轮比赛呢他会顾及到下轮的这个联赛啊，但是我觉得不会做这个整体的大调整，所以这轮比赛当中你要小心看他这个功带大胜，还有佐佐木大树，这些都是在他的相当于是二队，那也是他的轮换阵容当中的核心球员。对于山东来说，这场比赛呢，还是要打自己擅长，就是高位逼抢，盯住对方的这种核心球员。再一个就是对方前场上来队员，他们互相之间呢这种穿插的比较多，那么这样的情况下，就是你怎么去断对方的这种传球线路，对于整个山东这个后防线和中场队员要求极高。这个我觉得山东这场比赛呢，前场开场的时候，泽卡未必会首发，毕竟啊这个刚刚伤愈复出，这个身高上面对于他来说没有绝对的这种优势。第二个呢，就是球队呢围绕他的战术呢打得也并不是非常的顺畅，还是啊得用着这个二雷的啊，就是克里桑，他在左路这个持球和单打的能力。再一个呢，就是利用好这个卡扎耶什维里的中路去这个穿插接应做球。那么前场有两个这个接近1米9以上的这两个高点，对对方来说是一个极大的压迫啊。这山东还是要高举高打啊，这个也是他比较擅长的。最关键是在以往亚冠联赛当中，崔康熙面对日本球队打的就是这种高举高打而且呢顶着对方在打。这些比赛呢，其实还是需要顶住对方的时候，这二点球进攻是山东要重点考虑的。而在防守当中，你像廖立生啊、黄正宇啊和李元一，这个衔接前场的同时，更多的还是要补防这个对方，因为毕竟日本球员整体出脚还是更快，是吧？所以这场比赛呢，我看山东很难能够全身而退，这个对于神户胜利团考验也是他最大的。这就是这三场比赛的情况。另外这个浙江队这轮比赛呢，将对阵万隆，对他来说，就是很难很难，你知道？亚冠今年想这个取得好成绩也很难。首先，球队的这个伤病比较多，弗兰克打不了比赛，再加上球队又有多名队员这个亚冠禁赛，尤其是前场的进攻核心，这个莱昂纳多这个打不了比赛，所以这场比赛即使对阵万隆，估计也很难取得胜利。现在球队的防线上都面对这个小快灵的时候，就失位就更多。在联赛当中，这个后防线就已经是不堪一击，何况去打亚冠呢？是吧？这就是这一轮亚冠联赛这个前瞻的情况，和大家分享到这儿，谢谢大家。